足太阳膀胱经循行路径，起于眼睛内角，上行额头顶部，随后下行后脑、颈部、背部、臀部、腿部、足部，到小指的外侧，左右各67穴。膀胱一，睛明穴，在面部眼角内侧稍上方的凹陷处。膀胱经二，攒竹穴，在面部当眉头下与眼眶凹陷边缘上的细筋处。膀胱经三，眉冲穴，在头部当眉头直上入发际 0.5 寸，或当前发际正中直上 0.75 寸，旁开 1.5 寸交汇处。膀胱经四，取叉穴，在头部眉冲穴旁开 0.75 寸，或当前发际正中直上 0.5 寸，旁开 1.5 寸交汇处。膀胱经五，五柱穴，在头部当前发际正中直上一寸，旁开 1.5 寸交汇处。膀胱经六，晨光穴，在头顶当前发际正中直上 2.5 寸，旁开 1.5 寸交汇处。膀胱经七，通天穴，在头顶当前发际正中直上4寸，旁开 1.5 寸交汇处。膀胱经八，络雀穴，在后脑当头顶后正中线直下 1.5 寸，旁开 1.5 寸交汇处。膀胱经九，玉枕穴，在后脑当后发际正中直上 2.5 寸，旁开 1.3 寸，枕骨隆突上缘的凹陷处。膀胱经十，天柱穴，在后脑发际底部正中直上 0.5 寸，旁开1寸的凹陷处。膀胱经11，大舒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当第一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12，风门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当第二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13，肺俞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当第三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14，缺阴俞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当第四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15，心俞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当第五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16，督俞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当第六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17，膈俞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当第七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18，肝俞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当第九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19，胆俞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当第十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20，皮俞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当第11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21，胃俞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当第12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22，三焦俞穴，在腰部第一腰椎旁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膀胱经23，肾俞穴，在腰部第二腰椎旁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膀胱经24，气海俞穴，在腰部第三腰椎旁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膀胱经25，大肠俞穴，在腰部第四腰椎旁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膀胱经26，关元俞穴，
在腰部第五腰椎旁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膀胱经27小肠俞穴在骶骨第一骶后孔旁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膀胱经28膀胱俞穴在骶骨第二骶后孔旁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膀胱经29中旅俞穴在骶骨第三骶后孔旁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膀胱经30白环俞穴在骶骨第四骶后孔旁后正中线旁开 1.5 寸，膀胱经31上髎穴在骶骨第一骶后孔旁后正中线旁开约一寸，膀胱经32次髎穴在骶骨第二骶后孔旁后正中线旁开约一寸，膀胱经33中髎穴在骶骨第三骶后孔旁后正中线旁开约一寸，膀胱经34下髎穴在骶骨第四骶后孔旁后正中线旁开约一寸，膀胱经35会阳穴在尾椎骨端旁开 0.5 寸，膀胱经36承浮穴在大腿后面臀部下方横纹的中间点，膀胱经37阴门穴在大腿后面承浮往下6寸，当承浮与尾中的连线上，也就是臀部下方横纹与膝盖内侧横纹的连线上，膀胱经38浮切穴在后膝盖横纹外侧端往上一寸，也就是尾阳上一寸，膀胱经39尾阳穴在后膝盖横纹外侧端尾中旁开一寸半，膀胱经40尾中穴在后膝盖横纹中间点，膀胱经41腹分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三寸，当第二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42破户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三寸，当第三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43膏肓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三寸，当第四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44神堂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三寸，当第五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45腋喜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三寸，当第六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46膈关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三寸，当第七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47魂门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三寸，当第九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48阳刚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三寸，当第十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49腋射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三寸，当第十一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50胃仓穴在背部后正中线旁开三寸，当第十二胸椎下方之凹陷处，膀胱经51肛门穴在腰部第一腰椎旁后正中线旁开三寸，膀胱经52至市穴在腰部第二腰椎旁后正中线旁开三寸，膀胱经53包荒穴在臀部第二后骶骨旁后正中线旁开三寸，膀胱经54至边穴在臀部第四后骶孔旁后正中线旁开三寸，膀胱经55合阳穴在小腿后面当尾中与承山的连线上，尾中往下两寸，也就是膝盖内横纹中间点直下两寸，膀胱经56承筋穴在小腿后面尾中往下五寸，当尾中与承山的连线上，肥羊肌肌腹中央，
膀胱经五七承山穴在小腿后面正中，尾中与昆仑之间。当伸直小腿或足跟上提时，腓阳肌肌腹下面出现尖角凹陷处。膀胱经五八飞扬穴在小腿后面外脚果之昆仑穴直上七寸，或承山穴外侧下方一寸。膀胱经五九腹阳穴在小腿后面外脚果之昆仑穴直上三寸，四指横宽。膀胱经六十昆仑穴在足部外脚果后方当外果尖与跟腱之间的凹陷处。昆仑六一蒲参穴在足部跟骨外侧昆仑直下赤白肉际处。膀胱经六二深脉穴在足外侧外脚果直下方凹陷中。膀胱经六三金门穴在足外侧部当外脚果前缘直下股骨下缘处。膀胱经六四筋骨穴在足外侧部第五趾骨端靠脚跟之一端赤白肉际处。膀胱经六五束骨穴在足外侧第五趾骨端靠近足小指之一端赤白肉际处。膀胱经六六足通骨穴在足外侧足小指本节靠近第五趾骨关节那一节赤白肉际处。膀胱经六七至阴穴在足小指末节外侧指甲角外展 0.1 寸。